最近我查了一下这个天气预报，发现最近一个星期的温度都在15到25度之间，那么这个温度是非常适合播种的。我准备了这么多种子来播，播种我最喜欢用这种育苗块，拿这个凉白开或者是纯净水把它泡发就可以播，用这个播的话出芽率非常的高，然后就是这个育苗神器，盒子底座把它一个一个放这里就可以，一个萝卜一个坑，把它们装好，不要装到了。准备好了，现在就可以来播种了。像这种长春花的话是要覆土的，它是这种不是包衣种子，而且这个种子比较大，经常有花友问我这个种子到底要不要覆土，那么就要看这个种子的大小，如果是那种非常非常小的种子的话就不用覆土，而像这个稍微大一点的话就可以给它覆土，然后给它贴一个标记一下，上面是品种，下面就是日期。覆土也非常的简单，把这个土往上面盖一点点就可以。再来播这个洋桔梗，它的这个种子非常的小，所以它经过了这个包衣处理，那么这个种子的话直接把它放在这个表面，这个包衣它是遇水就会化的，所以买到这种种子不要去捏它，也不要泡水，种下去之后稍微摁一下，让它和这个土能更好的贴合，这样就可以。再来播这个兔尾草，这个种子它稍微有一点点大，所以是要覆土的，没有包衣处理。再来播这个太阳花，这个太阳花是经过包衣处理的，而且它是急速的，就是说它一颗里面是有很多这个小种子的。老规矩，轻轻给它摁一下，看到没，这个包衣遇水就化。再播这个漏斗菜，它不是包衣种子，而且这个种子也不会太小，所以要稍微覆一点点土，一定这个覆土一定不要覆得太厚，要不然它的这个芽都出不来。再播这个重瓣矮牵牛，这个也是不用覆土的，包衣种子。再来播这个大岩桐，如果这个夏天天气特别热的地方，建议是秋天播这个大岩桐，就不要这个春天播，不用覆土，摁一下。再来播这个勋章菊，这个勋章菊它是包衣种子，但是它的这个种子比较大，所以要给它覆一层薄薄的土。再来播这个尤加利，这个种子它比较的小，不用给它覆土，稍微摁一下让它贴合。这样就全部播好了，最后再给它盖一个盖子保湿，每天还要打开来透透气。其实这个种子播种的方法其实都是差不多的，就是要看一下这个种子到底要不要覆土，
然后就是有些种子是紫茎催芽之后再种到土里会比较好一点。最近一个星期都下雨，我就把它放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比较亮，但是又没有太阳晒到，是比较适合它出芽的。看一下播了五天的种子有没有出芽。诶，这个尤加利好像出芽了，把它拿出来。先拿个盒子来，出芽的把它拿出来单独养护，控水，逐渐增加光照，这样它就不会徒长。继续看这一盒，这个等它脱了帽子再拿出来。看一下这一盒，这一盒还没有出。看一下这一盒，哎，这一盒哦，这个看得太晚了，这个已经徒长了。拿得太晚就容易徒长，所以要经常看。